我终于重生回来了。我死后绑定了一个系统，他告诉我，只要完成5000个世界任务，便可重生。恭喜宿主，第5000个任务完成，荣获重生丹1枚。5000个平行世界，5000个任务，没有人知道我是如何坚持下来的。但如今，一切都值了。宿主请注意，一旦服用重生丹，将会与系统自动解绑。重生后的事情，宿主只能一人面对。祝宿主好运。好。谢谢你，愿你一切安好。小姐，这可是您最喜欢的东西啊！这是5岁顾武出征带回来的礼物，本以为是毒一份，直到死前才知道，这只是顾香烟挑剩的。断了，扔了吧。也罢，等将军回来时再给小姐寻来便是。这时辰已经不早，该是向老太太问安了。不去了，去母亲那儿吧。祖母左右不喜我若去了，倒是惹得她老人家心里烦闷。奴婢以前劝小姐不必日日请安，小姐就是不听，怎就突然……人嘛，总归会长大的。小姐明白就好。当年顾武为了前途，主动求寻母亲，可在迎娶了母亲后，责怪母亲拆散了他和玉凤。母亲至死都不相信顾武会杀他，这一世绝不能让悲剧重演。当务之急是先带母亲离开顾府。小姐，穿好了，走吧。大姐姐，还真是好久不见。妹妹，大姐姐可是要去祖母那，昨日祖母多塞了点点心给我吃，味道可好了。我想着大姐姐也喜欢，就一大早来等大姐姐。还真是一如既往的绿茶味。若是上一世，我定会颇方生气，但这一世，妹妹真好。但姐姐我不稀罕呢。我今日不去祖母那，我陪母亲一同用膳。我外祖母的府里来了一个御厨，给我们送来了不少好吃的：金玉馒头、南瓜饼、咸菜白粥，还有软肉包。妹妹，我先不跟你说了，我要趁热去吃了。妹妹再见。姐姐，我还没吃过御膳房厨子做的菜呢。你以后可能也吃不到了。这可是皇上赏赐下来的御厨，是因为我大舅舅治理渠道有功，咱们家呀还没那个本事。姐姐，你怎么能如此编排爹爹？我没有说错呀，爹爹才4品，谁叫我是丞相府的外孙女呢？想吃什么都有。上一世因为照顾他的心情，我很少提起丞相府，但如今我偏要利用自己的优势，一步一步往上爬，将他踏入尘埃。小姐，闭嘴！不就是仗着自己出身好，得意什么？走，去祖母那儿。
暖暖，你怎么来了？来，坐。怎么了？可是在祖母那里受了委屈。娘，我今天还会去祖母，祖母不喜欢暖暖，暖暖日后都不去见祖母，陪着娘亲可好？往日暖暖因为想要得到夫君夸赞，争着抢着去给老太太请安，怎么今日面带厌恶？看来确实是在老太太那里受气了。自然是好的。来，这是外祖母差人送来的点心，你尝尝。娘亲真好。娘亲，我们明日去找外祖母可好？暖暖，你莫非是忘了，你爹最不喜欢我们去丞相府了，要是被他知道，就会惹他不高兴了。果然，娘现在心里都是福气，想带他离开没那么容易。方姑姑来了。老夫人请夫人和大小姐过去。这方姑姑跟着祖母狐假虎威，平时没少说母亲的坏话。祖母不喜母亲，她可有一大半的功劳。老夫人可是有什么事？你倒是懂事。大小姐，方姑姑跟在祖母身边，定然不缺花销。就看这衣服，方姑姑的衣服是今年开春做的，素姑姑，你的衣服是前年开春做的。这钱你还是拿着自己多做点衣服吧。大小姐，那就把外祖母送来的吃食给方姑姑一点吧。这可是御厨所做，别的人啊还吃不到呢。那就多谢大小姐了，老太太还等着呢。夫人和大小姐还是快些点好。暖暖，你今日怎么……娘，我不是傻子。之前暖暖装傻，觉得他们不喜欢我，是暖暖的错。但如今暖暖知道了，就算暖暖怎么做，他们也不会喜欢暖暖。暖暖，但是暖暖不稀罕，暖暖有娘亲，有外祖母、外祖父，有舅舅、舅母，还有表哥。暖暖，是娘没本事，让你受委屈了。只要有娘在，暖暖就不害怕。祖母还在等着呢，娘，我们走吧。好。长痛不如短痛，是时候让娘认清这些牛鬼蛇神的真面目。暖暖小姐，你没事吧？娘，我没事儿。怎么还不进来？难不成让我这个老婆子去三跪九请？母亲，妹妹怎么在这儿哭呢？你想要什么，尽管跟我说便是，不用每次来祖母这儿哭的。妹妹，你前几日哭，是想要我外祖母新送我的钗子；10几天之前哭，是想要我小表哥送给我的老好笔；上个月哭，是看上了舅母送我的布匹。妹妹，我的好东西都已经到了你的院子，你再哭，我也没东西给你。姐姐，你在乱说什么？逆子！祖母说妹妹做什么？虽然妹妹抢走的东西也是我喜欢的，但是到底她年龄小，我让着便是了。祖母，您喝茶。祖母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您快坐，别气坏了身子，不然爹爹又要怪妹妹不懂事了。
姐姐，你怎能如此编排于我？我什么时候抢了你的东西？若这宣传出去，我还有何名声可言？姐姐，你是要毁了我的清白吗？这就是你叫的好女儿？暖暖何时变得如此伶牙俐齿了？苏姑姑，我娘身边也只有你能信任了。待会儿去祖母那，你帮我拦着她，切莫让她说一句话。一切有我在。好，都听大小姐的。祖母，是我错了。祖母，是我误会妹妹了。这些狼毫笔、好看的布料，并非妹妹抢走我的。妹妹，对吗？是，我当然没有藏你东西。是的呢，但是我的东西都还在妹妹的院子里，妹妹又说没有抢走我的东西，看来妹妹是想替我保存东西呢。是我小人之心啦，妹妹，你真是个大好人。我这就让人把我的东西搬回院子里去。你是妹妹，应该我照顾你才是，怎么能让你替我照看东西呢？葡萄小姐，奴婢在。赶紧带人把我的东西搬回去，还有把妹妹院子里值钱的东西也搬到我的院子。我这个做姐姐的要替妹妹保管东西。祖母，您经常教导我要友爱兄弟姐妹，要替妹妹着想，要照顾好妹妹。我一定谨记祖母的教诲。暖暖，你祖母自然明白。好孩子，快起来。祖母，行了行了，大小姐话虽没错，但二小姐也得学着管家不是？就不劳烦大小姐了。况且在其他府里也没有妹妹的东西，还需要姐姐帮忙照看的不是？方姑姑说的有理，那便把我的东西搬回来便是。我比妹妹年长1岁，自然不能让妹妹帮我保管东西啦。葡萄，你可得看清楚了，一样都不能少的拿回来。是，大小姐。你给我站住！好啊，这个将军府果然我是做不得主了。你们瞅瞅啊，就连一个小丫鬟我都指使不得了。怎么，你们想欺负我这个老婆子不成？二姑姑，奴婢在，去找五儿过来。是。你将军府的掌家牌子给我交出来！从今天开始由我掌家，我倒要看看谁还敢不听我的。娘，娘什么娘？祖母管家，自然是最好的。好什么？让一个大字不识一个、不懂京城规矩的老太太管家，就不怕别人笑话爹爹呢？什么？你说什么？老太太最讨厌的就是别人说她出身。小小姐这战斗力也太猛了吧！姐姐，你怎么能说祖母呢？我说的都是实话呀。祖母的确是乡下来的，都不会写自己的名字呢。若是祖母让我娘管家心里不舒服，那不如让姨娘管家吧。毕竟啊，姨娘和祖母一样，都是乡下来的，更懂祖母的习惯。今日怎么都在这里？终于又见面了。可是出了什么事情？父亲，气死我了！你又惹母亲生气了？我与你说过多少次，别惹母亲生气。她年纪大了，可你倒好，每次都能惹得母亲不快。你什么时候才能跟凤儿一样，懂得哄得娘开心？爹爹，您在说什么呢？你怎么能让娘亲跟一个奴婢学习呢？什么奴婢？这你在胡说些什么？是爹爹说让娘亲向于姨娘学习的。于姨娘是一个下人，是奴婢，
哪有主子向奴婢学习的？胡闹！这些都是你教的。一个姨娘不是下人，难道还是主子不成？再说一遍。再说一遍又何妨？她于凤儿不是下人，难道我苏敏兰是？夫人，好，娘，对不起，只有这样才能让你看清他们的真面目，愿意离开。你竟然打我！苏敏兰，你是相府千金，我敬重你，我也相信你是一个善良的人。可是你竟然嫌弃我母亲的出身。我知道，我娶你是我的福分，所以我努力的对你好。可母亲她是无辜的，凤儿照顾母亲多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你就是如此看待她的，那是不是在你心里？你也是如此看待我的？果然还是如上一世那般虚伪恶心。夫君，我没有，娘，你疼吗？爹爹打你，爹爹一直让你向一个下人学习，可是明明你都已经将管家权交给了姨娘，可是爹爹还是让你一个正经主子向一个妾学习。管家权交给凤儿了。好啊，好啊。怎么会？他这是早盼着我把管家权交给于凤儿，可我才是他的正妻啊！娘，外祖母说了，这叫宠妾灭妻。我们去外祖母那儿，外祖母会疼你的。爹爹不喜欢我们，我也不喜欢爹爹了。爹爹从来没有打过姨娘，可是爹爹打过你。快让他给我住嘴！宠妾灭妻，这要是传出去，那还了得！当今圣上可是最重视嫡庶的。暖暖，别说了，爹错了。暖暖乖，那你看这样，爹给娘亲赔个不是，你看可好？外祖母说了，遇到问题要从根本上解决。又是这个该死的丞相府，看来连1月1次回娘家的机会也是给多了。暖暖，外祖母说的自然是对的。那既然这一次让爹爹和娘亲吵架的原因是于姨娘，那不如爹爹休了于姨娘。姐姐，你乱说什么？于姨娘什么都没有做，凭什么让爹爹休了她？就算你是嫡女，也不能这么欺负人啊！更何况爹爹后院的事情，哪有你说话的份儿？爹爹，你身为顾府嫡女，你姨娘可有半点对不起你，就这么容不下她？还有，这些话到底都是谁教的？爹爹就要这样不分青红皂白的训斥暖暖吗？还有妹妹，这就是你对待嫡姐的态度吗？我让爹爹不快，是我不孝，我愿意受到惩罚，但是妹妹以下犯上，爹爹是不是也要惩罚妹妹？爹爹会一视同仁，对吗？爹爹，为什么今日暖暖这么不对劲？爹爹，爹爹定然不想惩罚暖暖。既然如此，那暖暖也不惩罚妹妹了。妹妹，快起来吧！爹爹，姐姐要休了姨娘，你也同意吗？瞎说什么？你姨娘又没有犯错，为何要休？敏兰，你到底跟暖暖说了些什么话？我没有，爹，你又怪娘亲做什么？我说错了吗？难道你和娘亲每次吵架不都是因为于姨娘吗？小舅舅说了，爹爹娶娘亲的时候发誓只有娘亲一个人，怎么现在又有于姨娘了？爹爹常常教导我们，为人要讲信用。可是爹爹的做法就是讲信用吗？你又胡说什么？夫君，暖暖还小不懂事，是我的错。我说错了吗？够了！于姨娘是我同意纳的，纵观京城官宦人家，哪家不是3妻4妾？我儿子有1妻1妾，这已经是对得起你们丞相府了。你自己不争气，生不出儿子，
难不成还要我儿子断后吗？小姐，祖母莫不是忘了，我是有弟弟的，但是被祖母你给害死了。每天晚上我都能听到弟弟在我耳边哭泣。祖母，午夜梦回之时，你可曾后悔过？胡言乱语！顾暖暖，你在胡说什么？是你，这就是你教的孩子！小姐，娘！你竟然3番2次打我，你心里可还有我？不教，怒之过。是你把暖暖教成这个样子，不该打吗？暖暖说的何错之有？你当日在丞相府是怎么跟我父亲和兄长说的？莫非现在全都忘了？果然是你教的。今日我让你知道知道何为气刚。顾将军，如此欺我妹妹，是当我丞相府无人吗？大舅舅、二舅舅，你们可算是来了！再晚我和娘就要被欺负死了。待会儿你看机会去丞相府。暖暖不怕。大舅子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爹爹为了于姨娘打了娘亲，还让娘亲把管家的钥匙交给于姨娘。二哥，暖暖，你在胡说什么呢？顾将军好大的威风！我们就这么一个妹妹，从小到大当宝贝一样供着，连根头发丝都舍不得动，怎么到了你顾府便遭受如此对待？都是误会。误会？大舅舅、二舅舅，爹爹不喜欢我们赶紧回丞相府吧。暖暖，你我说无益，既然顾府容不下我妹妹和暖暖，那也没有继续待在这里的必要了。走吧，跟大哥哥回家。大哥，我娘亲，我要外祖母，还有素姑姑，我们回丞相府。米兰，既然爹爹不喜欢我们，那我们就不会在将军府逗留，这就回丞相府。暖暖，你怎么，顾将军还要阻拦？妹，不肯，不肯。木儿，这来，小心。你我恩怨才刚刚开始，父亲。舅舅，我们待会儿先扶娘亲回屋休息吧，免得外祖父和外祖母看到娘亲这样伤心。暖暖说的是。想要复仇，光靠我一个人不够，必须得到丞相府的支持才行。苏姑姑，待会儿外祖母问什么，你就多说了吧。小姐，王丈夫人都不让我们多嘴。再不说，我娘就要被欺负死了。
都还活着，真好。我家暖暖怎么哭了？谁欺负你了？来来来，快到外祖母身边来，来。外祖母，暖儿想你。以前暖儿虽说也亲近我，但绝不会像现在这般。这是怎么了？暖暖，外祖母也想你，好孩子，受什么委屈？来，给外祖母呀说道说道。到了丞相府，便没人再敢欺负你。外祖母，我娘在那里过得一点也不好，祖母欺负她，爹爹不帮她，还打她。什么？外祖母，我不想回家，我也不想娘回那里，那个地方根本就不欢迎我们。感情你们都在骗我这个老太婆！老太太，小景，小景这些年过得苦。你所言当真？当真。老太太，要不是小姐和小姐不让奴婢说，奴婢也不敢说。如今小姐发话，奴婢这才敢将心里的委屈全都说出来。他们顾家欺人太甚！兰儿呢？快把兰儿给我叫过来！外祖母，不要叫娘亲，让娘亲好好休息。为何？娘亲喜欢爹爹。是啊，娘，暖暖说的对，现在小妹心里全是那狼心狗肺的东西，怕是……外祖父，你不要再伤心了。外祖母说了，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既然他们这么欺负我和娘，那我一定要还回去。外祖父，你能给我撑腰吗？我想要报仇，丞相府可以做我的后盾吗？暖暖这才8岁，居然说出这种话来，可见他在过府是受了多大的委屈。还有小妹，她怎么那么向着他呀？爹，大哥，这件事不能就这么算了。他顾武真当我苏家好欺负不成？乖孩子，这些年你和你娘受委屈了。出乎意识，我并非单打独斗，我还有亲人，真好。也怪我们当初识人不清，想着他得了丞相府的恩惠，又是他主动前来求娶兰儿，怎么也会对他们好，却没想到。如今说这些也没有用了，娘难道还要让小妹去那个狼窝不成？当然不能，就这么算了。和离可以吗？外祖父、外祖母，可以让我娘和离吗？傻丫头，这话可不能乱说，哪能随便和离呀？为何不能和离啊？暖暖，你有所不知，当年你爹在战场上救过你外祖父一命，也算是咱们丞相府的恩人。何况你娘又对你爹那样，我们也不好强行让他们俩和离啊。竟还有这回事！但我丞相府的嫡女，可不能就这么受欺负了。爹，我看举荐顾武，但兵部侍郎一职也暂且搁置吧。至于小妹，娘，你先试探她的意思。果然，我从出生便中了毒，这么多的毒素，恐怕1年都活不了。好在我经历了5000个世纪，学会了医术，这点毒还不算什么。暖暖，你有所不知，当年你爹在战场上救过你外祖父一命，也算是咱们丞相府的恩人。外祖父和舅舅们心软，光凭他们还不够，得再找找其他助力。当务之急是要先劝娘亲和离，否则悲剧还会重演。娘，
你别听阿暖乱说，夫君待我是极好的。你呀，娘亲为什么要睁着眼睛说瞎话？阿暖，谁教你的这些？你怎么如此乱说话？娘，你以前经常教导我，为人要讲诚信。可是娘亲为什么要骗外祖母，还有2位舅母？我没有，可我也没有。难道娘亲每次跟爹爹吵架，不都是因为于姨娘？于姨娘的每次栽赃陷害，爹爹不是不分青红皂白就让娘亲给姨娘道歉？我每次犯错，爹爹都会护着我，而顾香艳每次犯错，爹爹他都会严厉批评的。那是你爹疼你啊，阿暖，不忍心责备你。你不要再自欺欺人。何为捧杀？你不懂吗？我的暖暖，他们怎么敢这样对我的暖暖？身为嫡女，琴棋书画不如庶女，爹爹的心思真是好狠。娘，爹爹的心里只有于姨娘她一个人，哪还有你这个嫡妻？娘，你醒醒吧，你去外面听听。所有人都知道顾府的顾香艳小姐，哪还知道我这个顾暖暖？又或者是说，在爹爹的引导下，大家怕是以为顾香艳才是顾府独女。不是这样的。2位舅母经常在外交际，肯定知道这些的，对不对？敏兰，从前我就跟你提起过，可是你从未在意。是啊，我和大嫂只有2张嘴，就算我们再解释，也只能在圈里。可是娘，没有可是。你既然要回将军府，那你尽管回去吧。暖暖想待在丞相府，外祖父、外祖母、舅舅、舅母都待我极好，我在这里远比将军府要快乐。就算我们在这里常住，2位舅母也不会嫌弃我的，对吗？是啊，傻孩子，你就是我们的亲闺女儿，怎么会有嫌弃你的道理呢？兰儿，你若想走，便走吧，但是暖暖就留在这里。母亲，此事休得再提。你走吧。暖暖，你告诉外祖母，你是怎么想的？娘显然是不撞南墙不回头，那我们便让娘亲撞撞便是。反正丞相府终归是他的后路。暖暖你，外祖母疼爱娘亲，舍不得让娘亲受苦，但是这个世界上总要让娘亲接触接触。若是他们想伤害娘亲，那也得考虑下丞相府。傻孩子，你娘亲若是有你一半懂事，怎会让自己陷入如此境地？好了好了，小妹迟早有一天会明白的。暖暖这样成天待着也不是回事儿，明日陪舅母们去寺庙散散心可好？好。来，暖暖，舅母抱。舅母，我可以自己下。哎呀，舅母就喜欢抱你嘛，来，慢点儿，走，舅母，是于姨。怎地？现在的小妾都排场这么大，我倒是要看看谁给他的胆子这么猖狂，看我怎么收拾他！舅母，不急，咱们再等等。太妃娘娘到！娘娘来了，哎，快让一下，让一下。太妃来了，
贤王殿下，还有太妃娘娘。王爷和太妃不是在郊外休养吗？怎么突然就回来了？听说陛下此次是想给贤王选妃。这贤王虽说身份尊贵，只是这一双腿怕是……上一世，这个慕容云可是个狠角色，欺负他的人都不在人世，是一条很值得一抱的金大腿。舅母，我有主意了。你要做什么，可得告诉舅母，舅母可以帮你。你不能自己以身犯险，为了他们不值得。舅母放心吧，不会的。等下你就看好戏就行了。诸位天神佛庇佑，保佑我家的云儿双腿早日康复，寻到好姻缘，为我早日生下孙儿。母妃，我今年不过也才16而已，未免有些太早了吧？早什么早？你的皇兄都已经有几个孩子了？弟子顾暖暖想求菩萨，让我爹娘不要再吵架。真是个可怜的孩子。不过，顾暖暖，难道是顾家的孩子？启禀太妃，似乎是丞相府嫡女所嫁的顾家。爹爹喜欢于姨娘，总觉得娘亲欺负于姨娘，但是娘亲每天都待在自己的院子，从来不与于姨娘吵架。于姨娘自己跌倒了就怪娘亲，每次爹爹来时她都要哭。娘亲没有欺负她，爹爹不相信我，不相信娘亲，他只跟于姨娘好。这天底下竟然有这样的父亲！暖暖喜欢爹爹，想跟爹爹说说话。于姨娘也给我果子吃，我觉得于姨娘是个好人。但是爹爹走后，于姨娘就不理我。菩萨，我是不是做错了什么？昨天爹爹打了娘亲，是因为娘亲没有把管家的钥匙交给于姨娘。娘亲现在在外祖母的家里，娘亲很伤心。再等等，这不是暖暖吗？你怎么一个人在这里？暖暖给姨娘请安。这就是顾府的于姨娘，嫡女给姨娘请安，这就是姨娘该有的态度。怕是顾大人宠的无法无天了。暖暖跟我回家吧，你爹都想着你了。你呀，也是，怎么就跟你爹吵架了？你娘是不是也来了？于姨娘，我娘不在。好，你一个人来这里？于姨娘，爹爹什么时候去丞相府接娘回家呀？瞎说什么呢，暖暖？你爹为什么要接你娘回家呀？你娘可是做错了事。这孩子没说错，这个于姨娘确实是当面一套背后一套的恶毒妇人。我娘没错，爹爹为了把管家的钥匙给你，都打了我娘呢，明明都是爹爹的错。整个顾府都是你爹的，你爹想怎么安排就怎么安排，我们都要听你爹的，你明白了吗？那为什么别的家都是正牌夫人管家，而我们家要一个姨娘管家？自然是因为你这个贱种的娘是个废物，她管不好这个家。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？这是谁家的下人啊？竟然比正牌夫人还厉害！啊，来，
孩子，好孩子，别怕啊。这是何人？夫人，这是太妃娘娘，贤王殿下的母妃。妾身参见太妃娘娘。哼，一个于氏就是一个下人，竟敢让主子给你行礼。太妃娘娘说笑了，暖暖与我亲近，我是长辈，自然敬着我几分。你说是吧，暖暖？哈哈，你的奴婢刚才可不是这样说的。堂堂一个顾家的嫡女，她的性命竟然比不上一个姨娘的性命重要吗？是我管教不周，还不快向大小姐道歉！大小姐，是奴才不对，是奴才口出狂言，都是奴才的错。姨娘、嬷嬷，都是暖暖的错，暖暖不该出现在你们面前的，是暖暖让你们生气了。什么情况？怎么哭啊？求求你们不要告诉爹爹，爹爹要是知道了，他会骂我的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不知道啊，这是谁家的孩子啊？长得这么精致。我听到了姨娘说是庶女。太妃娘娘在此，尔等莫要喧哗。太妃娘娘，我刚刚听着庙内似乎有小孩啼哭，可是发生了什么事儿啊？诸位，这两位分别是顾府的姨娘和嫡女。这位姨娘身为妾室，却抢走当家主母的管家权，刚刚还口出狂言，折辱嫡女，甚至扬言堂堂顾家嫡女的性命还不如她一个姨娘的性命重要。什么？一个妾室竟敢欺辱到当家主母的头上了！好一个宠妾灭妻！这顾府当真是了得，还敢作践嫡女，一个奴婢怕是连嫡女的一根手指头都比不上。大小姐，不是这样的，我没有欺负你，你快对他们说呀！你若是不说，到时你爹生气了，姨娘也保不住。若是我不说，姨娘就要让爹爹打我吧！我这就说，求求姨娘不要告诉爹爹。对，姨娘今天并没有欺负我，是我不懂事，惹姨娘生气了。太妃娘娘，对不起，姨娘没有欺负我，一定是你看错了，千万不要误会了姨娘。姨娘，这样可以了吗？于姨娘，你竟敢当着本宫的面威胁嫡女，好一个姨娘，好一个宠妾灭妻呀！真是个罔顾人伦的贱婢！当今陛下最是看重礼义廉耻，这事闹到陛下面前，我看他们顾府怎么办！夫人，快扶夫人下去。暖暖，暖暖，暖暖别怕，舅母在呢，孩子。妾身参见太妃娘娘。今日多谢太妃娘娘您仗义直言，让您见笑了。这个孩子可怜呐，我这是应该做的。孩子，你别怕，我一定替你讨个公道。走，回宫去见陛下。是。傻丫头，大舅母，暖暖不傻。你看，于姨娘都让我给气晕了呢。我还让京中之人都知道爹爹宠妾灭妻，还告了御状呢。你这个小机灵鬼啊！你娘要是有你半分聪明，也不至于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好了，不说了。我和舅母给你准备了些吃食，咱们今晚就在这儿过上一夜，明天再离开，可好？好。走。有趣，一个小丫头竟然把本王和母妃做刀使。殿下，宁阳城的匈奴影蝶有消息了。派其抚卫
随本王前去。是。这双腿都瘸了还这么能惹事，大晚上出来不就是给人杀的？求求我下桌子！没救了。倒是有几分姿色。醒醒！醒醒！是你？你要老婆不？看清楚了吗？你一定要看清楚我，是我救了你，知道吗？我先送你回去，到时候记得来丞相府提亲。丞相府？我外祖父是当朝丞相，我爹是顾武，我叫顾暖暖。到时候提亲的时候可别弄错了人啊！到了。好啦，记得要提亲。顾暖暖，王爷，无碍，去查查顾暖暖。是。我有什么好说的？皇上，臣没有，臣是被冤枉的。冤枉！老太妃亲自来找朕告御状，整个京城都知道，御史台地上的本子都会把朕的桌子给填满了。所有人都知道你顾武宠妾灭妻，还敢说你冤枉？臣，亏得苏丞相之前还向朕举荐你做兵部侍郎。丞相，这件事又该如何做大？岳丈大人，举荐顾武为兵部侍郎一事，是老臣糊涂，求陛下收回成命。老臣不知如何得罪了顾将军，我的敏兰居然在顾家受到如此对待，求陛下为老臣做主啊！请陛下收回成命，为社稷做主。兔柴都管不好，如何为老百姓做事？见我将军顾武宠妾灭妻，从今天起取消兵部侍郎任命，罚俸半年，恢复反省。再有下次，严惩不贷。岳丈大人，岳丈大人，还请岳丈大人开恩，
替小旭求情啊！哼！现在知道怕了，帮着你那妾室和庶女欺负我妹妹和暖暖的时候，怎么不知道错？是小旭我一时猪油蒙了眼，小旭以后一定改。小旭以后一定好好的待暖暖和敏兰。岳丈大人，您莫非忘了，当初您身陷沙场，是小旭我拼死将你救出来的。我自然记得。好了，只要你求得敏兰原谅，承诺要善待敏兰和暖暖，我便去找陛下替你求情，你兵部侍郎之位。多谢岳丈大人。丞相府苏敏兰今日之辱，早晚让你们百倍偿还。老板，这些都给我包起来吧。好嘞，顾小姐稍等啊。你怎么买这么多呀？哎呀，家里还有姐姐呢。不过我不给她买的话，她肯定会……算了，不说了。反正我攒的钱还够呢。你呀，就是太好心，明明是自己省下来的钱，过几日就是生辰了，你才来这里买点布匹做新衣裳，你姐姐实在太过分了吧？你别说了，被别人听到不好。不过是一个妾室所生的庶女，和她那个狐媚娘一样让人恶心。大舅母，你是长辈，不能与晚辈计较。暖暖说的对，大嫂，你现在如果冲进去，只会让他们觉着咱们欺负那丫头。那就让这些人随便抹黑我们家暖暖吧。我去给大舅母出气。今天晚上给我买烤鸭吃吗？二妹妹，糟了，姐姐来了。妹妹在这里买布匹吗？怎么看到妹妹来买东西就恬不知耻的跟着过来？我还是第一次见抢妹妹东西的姐姐。这就是顾府大小姐，长得倒是挺精致的，怎么做起事来这么小家子气啊？可不是，那顾府也就一妻一妾，难不成这顾夫人连一妾都容不下？这位是京兆尹府的杨姐姐吧？姐姐误会了，我今天过来是想买衣服给妹妹，谢谢妹妹替我保管东西。妹妹喜欢什么，尽管跟我说便是，我来付钱。什么保管东西啊？就是我的外祖父、外祖母、舅母以及表哥送来的东西，都被妹妹要走，说是要替我保管呢。你们看，这是大舅母送给我的翡翠镯子，是她的娘亲临死前送给她的。大舅母没有女儿，就送给了我。妹妹知道后十分喜欢这个镯子，所以就替我保管啦。还有这个项链，是二舅舅向皇上求来给二舅母的，二舅母送给了娘亲。妹妹很喜欢这个项链，就替我娘亲保管啦。还有妹妹头上的发钗，书桌上的狼毫，屋子里的画件。姐姐，你乱说什么？我说错了吗？对不起，你可千万不要告诉祖母，我不想跪祠堂，3天都不吃饭。你不是说这些东西都是你娘给的吗？怎么回事？我没有。我倒是怎么回事？原来是妹妹欺负姐姐，庶女欺负嫡女，还真是倒反天罡，简直是闻所未闻。顾小姐，这几匹布还要吗？要的。掌柜的，这些多少钱？15两。15两银子，这么贵？可是我的月银才2两。什么？你的月银才有2两银子，但是香烟的月银有10两银子。什么？妹妹，你之前不是跟我说你的月银才1两银子的吗？我还因此在爹爹面前替你说好话，让他给你涨月银，怎么突然间就这么多？你骗我！不对，你和爹爹联合起来一起骗我！
爹爹给你的月银比我的多，爹爹是不是不喜欢我了？你爹可能不喜欢你。这羊尾怎么这么高吃啊？我还是第一次听说庶女的月银是嫡女的5倍之多，真是大开眼界了。可不是嘛。对了，昨天我家夫人跟我说，她看见顾府的姨娘在外面可劲的欺负那个嫡女，若非她看见，她都不相信呢。是啊，我还听说这顾夫人被小妾逼回了娘家，到现在那顾大人还没有露面呢。杨姐姐，你得把东西还给你姐姐。小姐，这布若是不要，我可就拿回去了。等一下，既然妹妹喜欢，那我一定就要买，就当是给妹妹的生辰礼物啦。只是我没有那么多银两，我的舅母就在外面，掌柜的可以等一下吗？这舅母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暖暖，到底谁欺负你了？暖暖别怕，有舅母在呢。舅母不行，还有你舅舅，还有你外祖父，我倒是要看看谁这么大的胆子，敢欺负我们丞相府的小姐。丞相府？这顾家小姐不仅是嫡女，还是丞相府小姐。丞相府的嫡女不好好珍惜，去宠幸妾室和庶女，这顾将军莫非是昏了头不成？这庶女长相也就一般，还不如这位小姐半分可爱。他爹究竟是咋想的？大舅母，咋样？出气了吗？别忘了我的烤鸭。好，好，好，暖暖想要什么，舅母都给你买，好不好？好，舅母最好啦。走吧，该回府了。等等，你生气吗？什么意思啊？我问你，我妹妹刚才这样骗你，你生不生气？那你这样。事情的结果就是这样的，妾身也不是有意的，害得夫君被殿下责罚，都是妾身的罪过，还请夫人和夫君责罚。这和你有什么关系？要怪就怪那丞相府仗势欺人，这个逆子太过精明，真没想到他竟有这般心机。暖暖就是个小丫头，哪有那么多心思？定是丞相府那几个妇人指使的。爹娘，姐姐欺负我。你说什么？这个死人头跟那个刘氏、冯氏这般欺负你？夫君，妾身和燕儿也不知道到底是哪里得罪了大小姐和丞相府，竟让他们如此欺辱我们。我和你就这么一个孩儿啊！真是欺人太甚，欺人太甚！我儿，这事可不能就这么算了。娘，这兵部侍郎的位置还得倚仗丞相府呢。夫君，妾身倒是有一个办法。你来做什么？当然是来跟你培养感情的啦。胆子不小，果然和传闻中不太一样。传闻不可信，传闻你是个魔头，性格阴晴不定，但我觉得你是个好人，为了抱上大腿，撒个谎算什么？好人？顾大小姐，明人不说暗话，说出你的目的。你不是已经查了我吗？我现在跟顾家已经闹掰了，在我外祖父家里，所以我不是顾府派来的。我的2位舅舅为人你也知道，所以我是自己一个人来的。至于我的目的，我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就告诉过你了，嫁给你，做你的王妃。你在做什么啊？治病啊！王的腿你也敢碰？老虎屁股上的毛我都敢拔。况且我这是在给你治病，
你难道不想好好的站起来了吗？疼死小娘了，能不能轻点？慕容云，我还小。陈峰，把顾小姐送回去。是。活下来了，老虎屁股毛确实不好拔。我可不想我的丈夫是个瘸子。记得好好吃药。这小丫头胆子这么大。走吧，送我回家。请。吓死宝宝了，吓死宝宝了！王爷，送走了。下次再让一个孩子能随意进出王府，你这个侍卫统领就没必要干了。是，属下这就派人加紧府中防卫。慢着，啊，把这个给于先生。是。哎呀，暖暖，暖暖给外祖母请安。我家暖暖来了，晚上呀，想吃什么？外祖母让他们给你做。谢谢外祖母。暖暖，你要不要也出去玩玩？两位舅母，是不是我娘那边出了什么事啊？好了好了，暖暖该知道的、不该知道的都知道，不用瞒着她。到底怎么回事？明兰这次回去，我们自然是担心的，因此一直注意着那边的情况。刚才那边来消息说，敏兰被罚跪至祠堂了。什么？什么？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听说敏兰和那边的于姨娘起了冲突，老太太偏着那个于姨娘，敏兰她就不知道怎么着冲撞了一下老太太，老太太就一下跌倒了，到现在还在床上躺着。跌倒了？这才回去多久，就这么迫不及待对我母亲下手？这老太太平时最舍不得让自己身体受伤，这一跌倒，恐怕不是娘亲推的。没错，这件事情肯定没这么简单。我们只是知道敏兰受了委屈，咱们也过不去啊。现在外面盛传敏兰她冲撞了婆母，说她没有规矩，也把她管家权给收回去了，还说我们丞相府教女无方，真是不知道这话是谁传出去的。自然是于姨娘的手笔，趁此打压我们丞相府，还有我娘亲。那可如何是好啊？简单，既然我这个好祖母身体有恙，那我这个做孙女的还得尽尽孝心，去看看。小姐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姑爷他心里根本就没有你，你怎么就想不明白呢？那他当初为何要求娶我？难道是因为相府？不可能，他当初和我在外相识，并不知道我是相府的小姐。米兰，夫君，老爷，米兰，你这是何苦呢？夫君，我并没有碰到婆母，夫君你信我。夫君自然是信你的。其实，之所以让你罚跪，那都是归给外人看的。现在外面都觉得我顾府和你丞相府不和，而且岳丈大人和舅兄也对为夫误会颇深。那夫君想要敏兰如何做？只要你肯亲自去丞相府解除这个误会，那外人自然不会再说什么，为夫也不用再狠心罚你禁闭了。我知道该如何做了。好啊，有你是顾
顾府之幸，也是为夫之幸啊。暖暖回来啦。祖母，我娘呢？啊，你爹去上早朝了。你娘坐着马车去丞相府了。怎么，你们没有碰上？看来还是来晚了一步。暖暖，这次回家就不走了吧？毕竟也是顾家的孩子，一直往苏家跑也不好。我们暖暖是个好孩子，既然顾家不喜欢，那我们苏家养着。如果可以，不如老太太你把暖暖的姓氏改了，免得占了有些人的位置，让有些人心生嫉妒，再让人迫害了我们暖暖。苏二夫人，瞧你说的，这暖暖毕竟是我们顾家的大小姐，谁敢迫害她呀？你们知道就好。这人呀，贵要有自知之明，什么样的身份心里没点数吗？非要觊觎别人的位置，别到时候竹篮打水一场空。这糕点可真好吃。好了，老太太，咱们来说说我小姑子的事。听说咱们小姑子把您给推倒了，腰摔坏了，腿也骨折了。是有这么回事。我现在也是，这人老了，被人冷不丁的这样推一下，肯定容易骨折。只不过我小姑子的人品我还是相信的，她断不可能做这样的事。要说是别人把她推了我才信。苏二娘子，您这话是什么意思吗？难不成是我冤枉她了？是啊，苏二夫人，我知道姐姐肯定不是故意的，但是这大夫都已经瞧过了，娘亲也总不可能故意陷害姐姐吧？况且事情都已经这样了，哎呀，也都怪我反驳了姐姐几句，惹姐姐生气了。的确怪你。什么？我看啊，这后宅就不能有你这样的搅屎棍。之前我小姑子和姑爷那感情挺好的，自从你姨娘一进门，这什么都发生了变化。你说是吧，老太太？这官宦人家，谁家没个三妻四妾的？怎么我儿身边只能有她一个女人？所以呀，您的儿子就只能是个芝麻官，而我的相公、大伯还有公公，那可是朝廷重臣。芋头，去把李太医叫来。是。太医？什么太医呀？太医？什么太医呀？咱们让李太医来给您瞧一瞧，是不是摔断了腿，摔折了腰？这李太医可是太医院有名的太医，比外面那些大夫要强上100倍。这不好吧？这大夫都已经瞧过了，药方也都已经开了，没用的老东西。那就让李太医复查一下。苏二夫人，不用这么麻烦了，这样一来，我们心里也过不去的。于姨娘，你为什么不让太医给祖母瞧瞧？难道你不想让祖母好起来吗？我自然不是这个意思，只是祖母本就害怕看大夫，再说了，已经有大夫给祖母瞧了，再来一个让祖母害怕，这是不孝。对，燕儿说的没错，老婆子我从小就怕大夫的毛病一直是改不了了。苏二娘子让你见笑了。讳疾忌医可不好，那祖母您还是忍着吧，这可关系到我娘的名声了，就算是什么罪你也得受一受。老夫人，请。祖母，你若是不让李太医给您瞧瞧的话，李太医会觉得您在装病，到时候传出去可就不好了。您肯定不会故意陷害我娘的，对吧？他变化怎么会如此之大？他究竟是不是以前的顾暖暖？太医如何呢？老太太身体硬朗，
并没有任何不适。多谢李太医。李太医的话，于姨娘你可听到了？是，可能师娘的身体已经好了吧？是啊，我好了。伤筋动骨100天，这顾老太太的骨头难道跟别人不一样？对，顾老太太，您可真是厉害呀，碰瓷都碰到自家人身上来。就算祖母不是，那也是运气好。难不成你们希望祖母摔断腿才开心？哦，你们不就是想栽赃陷害我小姑子？外面的流言不都是你们放出去的？那你就继续放着，你走着瞧。站住！暖暖是我们顾家的孩子，苏二娘子，你这么带走不合适。祖母既然不喜欢我，还要让我留在顾家，难道是想要像陷害我那样陷害我？让我想想，要给我安个什么样的罪名？大欺小，以下犯上。祖母、于姨娘，您且等，我回来的那天。你个小白眼狼！暖暖，不可以。舅母啊，放心吧，暖暖心中最有成效。娘这会儿估计已经到了丞相府了。舅母，我们快些回去吧。兰儿，你说你这又是何苦？听娘一句劝，和离吧。娘，你不要说了，我不要和离。娘，你这次回来是爹爹让你向外祖父求情的吧？是爹爹让你向外祖父求情的吧？娘，难道你就不委屈吗？自从爹爹娶了你以后，有了苏家做后盾，他的仕途可谓是一帆风顺。但是每次你和于姨娘起冲，爹爹总会帮着于姨娘。于姨娘和爹爹的事，真的是祖母一手操办的吗？他们是青梅竹马，可能在娘之前，他们就在一起了。暖暖，你怎么能说出这样的话？暖暖倒是提醒了我，一直以来，我们都以为是你那个伯母看不惯你，才找人来膈应，倒是忘了还有这茬。兰慧，快找人去查。你放心，娘，我马上就派人去查探。娘，你觉得若不是爹爹让你来丞相府向外祖父求情，他会放你出来吗？既然你不想和离，那也罢，以后就别再回来了。丞相府以后和你再无瓜葛，我们和顾武之间必须选一个。大嫂，二嫂，娘，你先回顾府吧，过几日我再来陪你。胡闹！你娘亲执迷不悟就罢了，你回去做甚？是啊，暖暖，顾府那可是虎狼窝，你回去会被啃得连渣都不剩的。可是，她毕竟是我的亲生母亲，她不撞南墙不回头，总不能让她一个人去面对，我得回去保护她，得赶紧去抱好我的金大腿。怎么可能？我已经加强了府中防卫，怎么会一丝动静没有？我未来夫君呢？王爷有事外出了，稍后就会回来。王爷，王爷，怎么办？于先生不在，去找太医。哎，你确定现在去不会暴露他？放心吧，不会伤害他的。毕竟我还等着他上门提亲呢。若是现在不救他，他就要死了。还请顾小姐出手相救。快，把他抬到床上去。别死啊，死了大腿就没了。顾小姐，你到底在做什么？如果你现在阻止我的话，你家主子的腿就彻底废了。千万不要动。希望顾小姐不要拿我家主子的性命开玩笑。
王爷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动什么动？给我好好躺着。王爷，我的腿。是不是有感觉了？是我治好的哦，要感谢我。金银财宝是一定不能少，再找几个人来保护你的未来老婆和岳母呗。岳母，既然你要来提亲，那岳母自然是我娘啊。我家怎么会有这么厚脸皮的大家闺秀？保护你可以，提亲的事事后再说。一言为定。王爷，顾小姐怎么办？让她睡着，明早镇丞相府的人发现之前，把她送回去。是。她的目的究竟是什么？难道真的就只是想嫁给我？退朝。队长，队长大人，顾将军还好意思叫我爹？叫你去求得闽南的原谅，以后一辈子对她好，也是让她罚跪祠堂。这是意外。闽南顶撞了家母，我是怕外人多言，这才是不是意外？顾将军自己清楚，自己处，莫不要以为他人都处。舅兄，担不起你这声舅兄，娇妹妹为了你，都和丞相府断绝关系了。什么？行了，顾将军，当年的大秀之恩，我没有忘，但你屡次折辱我女儿，没有逼她同你和离，以示留情。我是郎侍卫，别抢了！这是什么情况？丞相府和顾府闹掰了？你还不知道？我可是听说这顾夫人顶撞了皇母，被罚跪祠堂了。什么呀？你的消息落后了。我可是听说啊，这太医都去看了，这顾老夫人什么事儿都没有，是冤枉的。和丞相府庇护，妾灭妻，那传到陛下耳，顾将军以后的仕途怕是不妙喽。娘，暖暖，你回来了，有没有什么想吃的？娘亲吩咐小厨房给你做。吃才短短几十，娘亲居然销售了好几圈呀！你先坐。还有素姑姑，你也坐。果然，娘亲和素姑姑体内已经有了新的毒素。小姐，素姑姑可有感觉到身体不太对劲？这几日回来后，姨娘一直都欺负夫人，再加上夫人和丞相府断绝关系，让老爷十分不爽。我们这边院子里是越来越难过了。还真是卸磨杀鱼，眼见着娘没有利用价值了，就迫不及待下手了。昨日姨娘生病，夫人明明要去看望她，没想到那边人却冤枉说是夫人故意为之，以至于素儿。与暖暖说这些做什么？阿南，娘亲没事。素姑姑，是不是爹爹不信娘亲，所以责罚了娘亲，而你也被打了板子，对吗？你怎么知道？这段时间外祖母给我请了老师，我学习了医术，所以刚才把脉诊出来的。原来是这样。夫人，喝药了，端过来吧。真好喝。阿暖，这可是药，你怎么能喝呢？娘，我就是想喝嘛。你这小馋猫，再去端一碗来吧。是。娘，吃糖。素姑姑，吃糖。甜吗？甜。果然有毒。敏兰，暖暖。敏兰，暖暖。夫君，你回来了。爹，今日暖暖好不容易回来，我们一家人团聚，那就让厨房做点好吃的。姐姐回来了，终于有人陪我一起玩了。
我若是不回来，爹爹是要娘去死呢？你这是什么意思？阿暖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怎么能这样和父亲说话？娘，这不是没事吗？娘亲生病了，爹爹不但不关心，反而责怪娘亲，跟外祖父外祖母闹翻。若不是因为爹爹，娘怎会走到如此地步？爹爹的心又是什么做的？铁石吗？大胆！这些话都是你说给他听的吗？怎么还需要娘亲他们告诉？娘亲恨不得跟全天下说，爹爹是天下最好的人。夫君，阿暖还小，阿暖还不懂事。娘，你究竟什么时候才能醒过来？爹，你别生姐姐的气了，姐姐可能是在丞相府待久了，听到了一些对爹爹不好的话，所以才说了这些的。如今姐姐回来了，自然会知道爹爹的好。爹爹，那你带着顾香艳、于姨娘先走吧，我怕我到时候忍不住说出什么难听的话。好了，凤儿，你先带嫣儿回去吧，今日我就留在这儿陪暖暖吃晚饭。爹，你说好陪我跟姨娘的，我都吩咐小厨房做了好多好吃的。乖，爹明天就来陪你。今日你姐姐刚回来，一定是受了很多的委屈。暖暖，是爹错了，爹不该在你娘生病的时候还忙着朝廷中事，忘了关心你娘。爹爹是想让我跟外祖父说些什么吗？暖暖真是越来越聪明了，暖暖真是越来越聪明了。爹爹是想让我跟外祖父说说情吧？那爹爹知道娘亲为什么会与丞相府断绝关系吗？为什么？外祖父知道爹爹宠妾灭妻，自然不愿意自己的女儿在贵府受苦，所以他让娘要么和离回丞相府，要么跟丞相府断绝关系。娘选择了爹爹，所以丞相府不再是他的后盾。想解决这个方法很简单，就是爹爹不要你的于姨娘，这样外祖父心里舒坦了，外祖父也不会不管娘。胡闹！姨娘生育有功，又没有犯错，怎么能随便就赶出去呢？你们想吃什么，自己跟厨房说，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娘，你听见了吗？在爹爹心里，于姨娘生育有功，一点错都没有。所以，你与于姨娘发生冲突，错的都是你。可是，他毕竟是你爹呀。爹，所以是我爹，便可以随便下毒，害死我娘吗？暖暖，你说什么？娘，这雏菊是爹爹派过来的丫鬟吧？刚才的药和你们的血可都有毒啊！暖暖，他可是你父亲啊，他怎么会对我下毒呢？是啊，小姐，我们每个月都会把平安卖，怎么会？可是这大夫是顾府里的人。娘，你若是不信，明日我可以去丞相府，让两位舅舅去宫中请大夫来看。好。敢对我和我娘下毒，你们从我和我娘身上得到的，便让你一点一点还回来。二小姐来啦。姐姐，姨娘让我来看看姐姐府子里还缺点什么。毕竟第一次当家，府中事情又多，姨娘怕顾不上姐姐，便让我过来了。姐姐回来了，又没说几句话，如今可闲了。明日金兆尹家办花会，杨威给我们府子送来了帖子，姐姐我们一起去可好？不想去。姐姐，爹爹是非常支持我们与金兆尹家的人来往的，就算是为了爹爹，咱们也得去的。明日我有事情。姐姐是有什么事吗？非明日去不可。我要去我外祖母家里，你和你小姐妹所办的宴会与我无关，之后也不用来找我。姐姐这是什么意思？就是跟你玩不到一起去的意思。葡萄，去清点一下，妹妹可是将所有东西都给我送回来了。是。姐姐在说什么？你替我保管的那些东西还回来了吗？送回来了。
你这手上戴的还是我舅母送给我的镯子啊？妹妹应该是忘了，没关系，我拿回来了。等葡萄点好之后，我再看看有没有什么还差的，到时候再问妹妹来讨。我现在要去姨娘家，妹妹要去吗？姐姐去姨娘那儿做什么？姨娘忙着管家，很忙。我娘管家的时候，姨娘总是跑去问，怎么当时不顾及一下我娘忙啊？母亲大人是大家小姐，从小就会这个，而姨娘不一样，她是刚刚接手的，没有这个金刚钻，就别接这个瓷器活。我劝姨娘呀，还是本分一点好，别到时候不仅仅让自己里外不是人，还连累了爹。姐姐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子说爹爹？这掌家大权是爹爹给姨娘的，你这样是在质疑爹爹吗？你哭完了没？哭完了我就去姨娘那儿了。姐姐，你要是没哭完，就继续在这儿哭吧。我先走了。啊，对了，把你这些眼泪鼻涕什么的都给擦擦，太脏了。姨娘，怎么了？是不是有人欺负你了？大小姐怎么来了？可是院里缺了什么，我这就叫嬷嬷们去买。我们的大小姐金贵不已，可是万万怠慢不得的。虽然我这比不得丞相府，但也是要将最好的都给大小姐。这是外祖母给我的嫁妆单子，姨娘赶紧给我吧。外祖母说了，这些嫁妆都是我的。这嫁妆自然是夫人的，怎么就成你的了？自然是因为娘亲跟外祖母吵架了，外祖母说不将这些东西给娘亲，娘亲同意了。怎么，现在姨娘管家，难不成还要管我娘的嫁妆？这事还是先禀告老爷。如若于姨娘就算将此事告诉我爹，我爹也没有权利处理我娘的嫁妆。若是你不想给，也罢，我让我外祖母亲自过来取好了。大小姐，瞧你说的，这嫁妆毕竟是夫人的，若是给了你，到时候夫人挂罪下来，我可就里外不是人了。不如先去夫人那一趟。明明这丫头脸上带着笑容，为何却让我心里这么发怵？也行，那咱们走吧。哎呀，我这现在实在走不开，这府里上下事都需要我安排，不如娘夫人过来一趟吧。于姨娘的面子真的好大，恐怕是被爹爹宠的，不知天高地厚了吧。大小姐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什么时候一个奴婢能在家里作威作福了？吴暖暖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子说姨娘？姨娘劳心劳力为顾家，虽然是小妾，但是得到了父亲的信任。你一口一个奴才，可有考虑到父亲的心情？当时说的以为这是干嘛？大小姐说的没错，我确实是一个奴才，是万万比不得千金小姐的。我出身贫寒，若不是得老夫人疼惜，我现在还是个泥腿子。姨娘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子说自己？爹爹都说了，你是最为善解人意的。既然你已经知道你的身份，那就把掌家的钥匙交出来吧。大姐姐，这掌家钥匙是爹爹给姨娘的，而且当时也是你说的，不给祖母就给姨娘。我就是开个玩笑，怎么还急了？而且先不说管家钥匙的事情，我让姨娘把我娘的嫁妆给我，有什么问题吗？你要是觉得自己没有这个权利，也行，去把我爹娘叫过来。咱们于姨娘现在架子大得很，也忙得很。怎么回事？暖暖，你怎么也在？
可是暖暖欺负你了。爹爹，你说什么呢？我还是个小孩子，怎么可能欺负于姨娘？你不是应该问于姨娘有没有欺负我才对吗？老爷，我没有欺负大小姐。姨娘没有欺负我。爹爹，现在是于姨娘管家，对吗？对，这件事情已经决定了，就不用再商量了。爹爹很厉害了，连皇上都让爹爹不要除妾灭妻，爹爹还是一意孤行。爹爹就不怕皇上知道吗？你娘身体不好，让你姨娘掌家，也是为了你娘的身体吗？夫人，老爷，暖暖可是有什么事？娘，你快坐。外祖母说了，娘和丞相府断绝了关系，把你的嫁妆转让给我，您没有意见吧？傻丫头，娘的嫁妆以后定然都是你的。不过娘是被我伤透了心，给你就是。那爹爹，你也没有意见吧？爹没意见，我没意见。没有就好。那姨娘开库房，把我娘的嫁妆搬到我的院子里吧。暖暖在这里，多谢姨娘啦。姨娘，这是怎么了？可是还有什么事吗？怎么回事？老爷，我小姐，苏姑姑，我们先送娘亲回去吧。想必于姨娘可能还需要清点一下库房，明日给我送过来便行。娘，您怎么了？燕儿，你快速速去把你那里的首饰典当了。娘，到底怎么了？你在说什么？苏敏兰的嫁妆，之前一直由你祖母管着。你爹的俸禄本来就不多，我管家以后又被罚俸，所以我才……娘，顾暖暖是不是知道我们挪用了母亲的嫁妆，所以才来找我们要的？不可能，她一个只知道吃喝玩乐的废物，是不可能知道这些事情的。指不定是丞相府的那几位，当务之急还是赶紧凑银子，否则咱们的名声怕是毁了。娘，咱们还有祖母啊，那些嫁妆祖母也有，她可不能坐视不管。如何？感觉可好点啦？王爷，你的腿已经能动了。没想到顾家大小姐的医术居然如此了得。你不知道的事情可多了去了，想必这过几日就可以站起来啦。看在我这么努力的份上，帮我个小忙呗。想要什么？我就是我的娘亲，她中毒了，差不多于凤儿进府后中的毒，这毒得尽快解。这是解毒药，到时候你派一个信得过的太医就送给我娘。我明白了，还有吗？还有就是你帮我查查我爹，无论什么，他的犯罪证据都要。你爹？为什么？因为我想他死呀。记得按时吃药啊。顾小姐未免太胆大了，王爷这是被调戏了。去，按照顾小姐所说的做。是。小姐，于姨娘跑来老夫人这儿，是不是不想把夫人的嫁妆还给你？不是不想，而是实在没什么东西可以还了。花的时候高高兴兴的，那我就让他们还的时候哭哭啼啼的。不出一次血，还觉得我们好欺负呢。我倒要看看，谁敢将我东西从这里拿走！哎呀，苏敏兰的嫁妆，既然进了顾府，那就是我顾家的东西。
用他点银子怎么了？还想让我还回去？这房间的东西谁都不能动。娘，你个不孝子孙！祖母这是怎么啦？你别装这一脸无辜的样子。我问你，是不是你逼着于姨娘把你娘的嫁妆拿出来的？小小年纪就知道挑拨离间，看着人笑，一肚子心眼儿。老夫人，您别乱讲，我们小姐不是这样的人，我们小姐最是孝顺，绝对不可能挑拨离间的。给我闭嘴！主子说话，你一个下人插什么嘴呀？瞅瞅啊，有什么样的主子，就有什么样的奴才。你还愣着干什么？滚开！哎，娘，你别生气，这暖暖还是个孩子，什么都不懂。暖暖，还不快给你祖母道歉？小姐，我没事。祖母，我娘的嫁妆等到以后自然就是我的。如今于姨娘管家，难不成还要管我娘的嫁妆？这事若是传出去了，那也不是我的错，我只是想把我娘的嫁妆拿回来而已。哎呀，没人打算要你娘亲的嫁妆，我们顾府不会要你娘的嫁妆的。你娘现在身体不好，我作为她的伯母替她管着，有什么不妥吗？那就不劳祖母费心啦。外祖母给我请了先生，如今开始管家，就从我娘的嫁妆开始吧。于姨娘，这时间可不多了，我娘的嫁妆你准备的如何啦？娘，你看看什么看？我说不能动就不能动，你就给我拦着他！我倒要看看谁敢动我屋里的东西。祖母，这是怎么啦？我只是想把我娘的东西拿回来，并非是要拿走祖母的东西。暖暖，你的祖母好歹也是一家之主，这屋里的东西也不能太过于寒酸。你爹的俸禄有限，所以我们就借用了一点你娘的嫁妆。借？那既然是借，我娘自然是知道的。葡萄，去问问我娘，真的有这件事吗？哎，站住！暖暖，这些银子我们自然是会还的，只要卖了娘屋里的一些东西就好了。咱们顾府自然是比不得丞相府，不像丞相府家大业大的。我过来顾府时也是带了些银子的，只可惜我家境贫寒，帮衬不得什么。哎呀，凤儿，你是好的，这个我明白，不像有些个人，明明已经嫁进来，还把自己当什么千金大小姐。我不就是用他一点银子买了一点东西吗？啊！可他倒好，竟然想让我拿回去一点钱。祖母不妨想想，你们吃的还有身上穿的，哪些不是我娘给的？祖母若是想不起来的话，不妨看一下这些首饰，哪件不是我娘给的？哎呀！哎呀！你个逆子！祖母，这件事情我爹爹已经同意了。于姨娘，我等着我娘的嫁妆。若是于姨娘给不了的话，那我就去找爹爹。还有，多事还轮不到其他人来管教。顾暖暖，你这是干什么啊？你眼里还有我这个祖母吗？你给我站住！祖母是想干什么？怎么回事？这丫头的气质怎么这么渗人？暖暖，你怎能如此大逆不道？若是被你爹爹知道了，免不得你要遭受一番皮肉之苦。从前你那么乖，自从你去了丞相府之后，于姨娘，我请你谨言慎行。既然上梁不正，那我这个下梁自然得歪，这不是吗？哎呀！李太医，你说什么？我体内
当真有毒素？慢性毒素恐怕得有9年了。不仅是夫人您，就连小姐还有这位素姑姑体内也有。若是任其发展，恐怕活不过1年。小姐，夫人请放心，我已开具解药，只要夫人和小姐按时服用，定可消除毒素。多谢李太医。告辞。为什么，夫人？我究竟哪里对不起他？索儿，我一心为顾家，一心为了他，最终却落得个这样的结局。娘，娘别怕，有暖暖在。娘，明日爹爹应该会过来，为嫁妆之事求情，还请娘亲千万不要松口。他休想！暖暖，从前是娘的错，从今日起，有娘在，谁都不能再欺负暖暖。娘，果然来了。娘，爹，娘，娘，我饿了。索儿，去拿些点心给暖暖。是。兰儿，老爷不用多说，我都明白。于姨娘只需要按照嫁妆单子还过来就是。至于娘房间的，那便继续放着吧。左右都是一家人，就当是我孝敬娘的便是。只是这别的地方的，是不是该还回来了？没得说正房的嫁妆，给一个姨娘充场面。是，其他地方的东西自然该原封不动的还回来。如此便好，那就劳烦老爷同姨娘讲一声，得抓紧时间了。但这事急不得，毕竟需要清点一番。还有凤儿是第一次当家，自然会慢上许多。那不如让娘先替姨娘管家吧，等什么时候姨娘把嫁妆送过来，再让姨娘管家如何？这……暖暖，别乱说。老爷别当真，我看于姨娘也是很有能力的，定然能在今天下午将我的嫁妆拿来。今日她是怎么回事？怎和从前不一样了？你放心，今天晚饭之前，我定会让凤儿把东西原封不动的还回来。如此便好，宋老爷。这是在赶我？娘，暖暖，是娘没有。娘，你已经很厉害了，现在已经越来越好了。因为人的心经历的事情多了，就会越来越硬。这个，还有这个，统统给我搬去丞相府。谢谢啦，祖母、姨娘。哎，妹妹，你头上的发钗怎么也不见了呀？哼，这次一定出了不少血吧？葡萄，我们走。是。你，白眼狼！柴火已经放得差不多了，只剩最后一把火。葡萄，你说人怎么能这么贪心呢？小姐是何意啊？今日顾向燕去了京兆尹府宴会，不知道有没有受什么委屈。那你举办一个宴会，邀请顾府嫡女参加，但是请帖交在顾向燕手中。这……妹妹这是怎么了？绝对不能让她看我的笑话。姐姐在这里做什么？等你啊。等我？等着看你的笑话。我早就知道请帖上写的是我的名字，
而不是你。我就是不想告诉你，气不气啊？呀，妹妹啊，作为姐姐，自然有教导妹妹的责任。我这是在用实际行动教导你。谎言总有一天会被揭穿，偷来的总有一天要还。还有，庶女永远就是庶女，别老是妄想着与嫡女相提并论。懂庶女，就算是打我，也只是以下犯上。这件事若是传出去，别人只会夸我大方，说我不与庶妹计较，而你的名声全毁了。谁让你只是一个庶女呢？究竟发生了何事？暖暖为何会伤成这样？二小姐，你好狠的心啊！你们可是亲姐妹啊！你为何要置大小姐于死地？大小姐只是在花园里赏花罢了。我没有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不知道。他们应该是姐妹二人发生了口角，这才……是口角？自然是口角。当时燕儿还太小，一时失了分寸。我待会儿就带着燕儿去给大小姐赔礼道歉。哎呀，两个孩子不过是打个架罢了，暖暖不是没事吗？老爷怎么说？那便让燕儿去祠堂跪上半日吧。他拿石头直接砸暖暖的头，头有多重要，不用我来告诉你们吧？要不是暖暖命大，现在已经死了。老爷，顾香叶是你的孩子，暖暖就不是你的孩子了吗？暖暖不哭不闹，你们真以为她不疼吗？老爷，夫人，都是燕儿的错，她是一只魔怔，她不是故意的呀。爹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是姐姐激怒了我才……好一个激怒！你现在还要把错误怪在暖暖身上？是我的错，是我没有教好。求用我这条命给大小姐赔罪吧！娘，你这是做什么？老爷，是我的错，是我的错呀！我要用我这条命让夫人消消气。这闹什么？事已至此，你想如何？难不成你要让暖暖也在燕儿头上砸出一个洞来吗？你就这么恶毒？你就这么容不下燕儿？我狠心，老爷，你摸着良心说话。暖暖有的，燕儿何曾少过？在赤川用度上，我何曾克扣过他们？待如何？30大板，让他长长记性。嫡庶有别，以下犯上，更是罪加一等。老爷，燕儿还这么小，30大板会要了他的命的呀！他身子骨又这么弱，他不行，你是他姨娘，你来。你给我闭嘴！我就知道你是一个狠毒的女人。燕儿已经说不是故意的了，既然暖儿已经没事了，没事就不用惩罚了吗？没有生命危险，就可以随便打人了吗？哎呀，这都是一家人，既然暖暖都没事了，那这事就翻过去了。我儿也说了，让燕儿去祠堂跪个半日，孩子知道错就行了。祖母、娘、爹，燕儿知道错了，等姐姐好起来，她想怎么惩罚我都行。你瞅瞅，你瞅瞅，这燕儿是个好孩子，一向是乖巧的，这次定是受了什么刺激。依我看呐，两个人都有错，定是暖暖说了什么让燕儿生气的话。你们，大哥，你一定要为暖暖做主。一切交给我。既然大家都是一家人，那我也不拐弯抹角了。顾将军说吧，这件事该如何来办？苏家小子，你是个读书人，这个事情已经发生了，
怎么还要让暖暖打回去不成？自然是不可。是这个理吗？姐妹俩难免产生矛盾。不过你放心，等暖暖好一些，我会让燕儿去给她赔个罪的。你呀，也好好劝劝你那妹妹，家和万事兴，可别做那搅事的精。我妹妹如何，暂且不提。顾将军也是这么想的，大事化小，小事化无。这惩罚呀，自然还是要的。那便罚燕儿去祠堂跪上一日，抄写佛经，为暖暖祈福。舅兄，你看如何？按我朝律法，庶出残害嫡出，以下犯上，当处以20大板到50大板不等。相爷年龄还小，但是就算闹到京兆尹，这20大板也是少不了的。这怎么可以？一个妾室，待在这里本就不妥，如今还想打断主人家谈话。顾将军，今日是我还好，如若是其他人，只会让人觉得你糊涂。如若传到圣上那去，你觉得你的官位还能保得住吗？20大板，一个成年女子都很难受得住，更何况一个孩子。是，舅兄说的是啊，毕竟燕儿她只是一个孩子。可是我们家暖儿也只是个孩子，却因为顾二小姐受了不必要的伤，忍受了她不该忍受的痛苦。顾将军，按说你一向疼爱暖暖，这一次暖暖伤得如此重的伤，你心里应该也不舒服吧？是，我这手心手背都是肉，我实在是……哎呀！但舅兄，这毕竟是家事，咱们在家里解决就好，没必要闹到衙门上去。您看如何？不闹到衙门也可以。听说刚刚顾二小姐是因为魔怔。哎呀，是啊，这我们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这孩子一向是乖巧的，他怎么可能做出这种事呢？我也不知道我为什么了，似乎完全没有理智，谁都不认识一般。我是万万不会打姐姐的。这个家呀，肯定是不干净了。既然如此，那就送顾二小姐去庄子上吧。一个魔怔的，自然要好好养病。我们苏家会派太医去给顾二小姐诊治。什么时候顾二小姐好了，再接回来便是。我也知道，顾府并没有庄子，苏家有一个庄子，虽然偏僻，但是景色不错，适合养。来人，送顾二小姐上路。什么庄子？我不要去！娘，救我！我不要去！老爷，妍儿这么小，她一个人去，她该怎么活呀？老爷，好了，这是我们顾家的私事，你一个外人就别插手了。让我孙女去庄子上，哼，我不允许。苏母，母儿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舅兄，你看这样的惩罚，对一个8岁的孩子来说，是不是太残忍了？米兰，给暖儿收拾东西，回丞相府。哎，舅兄，有话好好说，我们没必要闹到皇上那儿去。圣上毕竟是日理万机呀。好，那就按舅兄所说，把燕儿送到庄子上去。但毕竟要有一个期限，是吧？半年。3个月，你看3个月可好？哼，随他吧，我们去看看暖暖。爹，我不要去。带走。娘，我不要去。事情就是这样的。二小姐被发配到了郊外的庄子上了，如此便好。可是小姐，
你何必这样呢？想对付二小姐有的是办法，却让自己受了如此大苦。不，这只是一个开端。你去给我抓点药，记住，好好宣扬出去。如果这顾向燕只是悄无声息的离开的话，那我这一石头也白挨了。他要走，就得走得高调，走个全城知晓。苏米兰，让燕儿关庄子还不够，外面那些话是不是你传出去的？他还只是一个孩子，你怎么就如此歹毒？老爷，你只关心顾向燕，你担心顾向燕往日如何？那你为何不担心一下暖暖？暖暖若是破了相，往后又该如何？燕儿什么都没有，他只有我这一个父亲，我都为他考虑一点，怎么了？苏米兰，你一向大度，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小肚鸡肠？那老爷为顾向燕打算便是，今日来我这儿，又是为何？你去办个宴会，告诉那些夫人，燕儿并没有做过那些事情。不管怎么样，燕儿的名声还是要的。老爷是不是还想说，让丞相府也出门澄清一下，维护一下顾向燕？要是能这样，那自然再好不过了。毕竟暖暖什么事情都没有，咱们就各退一步好吗？燕儿也已经受到惩罚，不是吗？宴会我会办。好啊，好啊，那我这就去通知凤儿。这宴会你准备什么时候举办？自然是等暖暖的伤好了。宴会之时，暖暖自然是要出席的。若是让别人看到暖暖额头上的伤，我说什么，怕是他们都不会信的。你说的对，那有什么需要，你尽管跟凤儿说，好好准备，好好准备。现在娘对爹真是越来越淡然啦。经历了这么多，若再看不明白，才是真枉为人母了。暖暖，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办？宴会自然是要办的，而且还要办得浩浩荡荡的。至于宴会上如何说，那就是娘的事情了，对吧？顾小姐，我要让我告诉你，之前你要查的事情已经有结果了。知道了。你似乎并不意外。这有什么好意外的？这里面桩桩件件可都是死罪。若是你亲眼看见所有真实的亲人死在你爹的手中，就算是再大的罪过，也会坦然的。什么？没什么，过2日我家里举办宴会，赏个脸。好。我会带着皇兄一起去的。谢谢你，慕容云。王爷，王爷，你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只是觉得顾暖暖似乎不像是个孩子。是啊，哪家的孩子敢天天逼着王爷提亲？你看你
子刚刚好一些，多出来走走才对。大舅母、二舅母，哎，暖暖来了，这就是顾府大小姐吧？看着可真讨喜啊！是啊，之前都没见过，真是可爱极了。哎呦，看得我手都痒了，真想抱抱这孩子。诸位，今日宴会邀请诸位前来，是为了澄清这几日在京中关于我2位女儿的谣言。我2位女儿之前发生了一些口角，让诸位看笑话。夫人，你来说吧。我听我夫君说过，那庶女可是对暖暖下了死手，怎么到这顾武嘴里就成口角了？是啊，这顾武偏心就算了，这敏兰怕不是也站在他那边替他说话吧？敏兰到底什么时候才能醒过来，看清这顾武的真面目？气死人了！大舅母、二舅母，我娘已经醒了。夫人，暖暖与燕儿之前发生了一些口角，但他们的关系一直都很好。我说的可对？夫人，不对。说什么？我说不对。不对，这什么情况？是疯了不成？你答应过我什么？诸位，数日前，庶女顾向燕心胸狭隘，容不得嫡女，多次砸石头，想要置我女儿暖暖于死地。哎呦，心真狠，这小孩。若不是我大哥及时出现，我女儿怕是早已当场身死。而我夫君顾武此次逼我举办这次宴会，更是让我为想要杀害我亲生女儿的凶手证明。天下哪有这样的道理？我看你是疯了！顾武既妄想借我丞相府的权势，又舍不得他的青梅竹马于凤儿，宠爱妾室和庶女，更是纵容他们多次欺辱我和女儿，私吞我的嫁妆。什么？纵容自己的妾室和庶女，欺辱自己的妻子和嫡女，如此宠妾灭妻，这顾将军莫不是疯了？听说之前陛下就已经警告过他，没想到他还是这么不知悔改。可不是嘛，竟然私吞自己妻子的嫁妆，真亏顾武做得出来，可真不要脸。此乃和离说，还望诸位今日做个见证，我与顾武自此和离。你竟还要与我和离？你是疯了！不和离，难道等着被你毒死吗？顾大将军，你是何人？怎会在我府中？老爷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荒唐！你们把我顾府当成什么了？父亲，这是在提醒我和我娘并非任人宰割的人。你想打就打，想骂就骂，你凭什么？当初若非因为丞相府，你能爬到如今的位置；若非我的2位舅舅在朝堂上帮你，你能有此成就。然而，你非但不感恩，反而变本加厉，想要杀了我和我娘。父亲大人，这就是你常常教导我的知恩图报吗？这个孽障！来人！来人！陛下，贤王殿下到。好，父亲，你要的人来了。参见陛下，贤王殿下，诸位平身。谢谢陛下。朕今日听说顾府有宴会，现在看来确实热闹啊。民女顾暖暖借此良机，想在众位亲贵大人的面前拜我父顾武共承欺君罔上、献杀忠良的大逆之罪，此罪祸祸滔天，人神共愤。
若不攻城于御前，恐怕会引起上天之谴，还请陛下容民女降奏。你这个孽障，你想干什么？准。10年前，我外祖父涉险沙场，遭倭寇合围，是我父的同乡好友潘义达以命相救，我父却冒名顶替，冒领军功，欺瞒君上，其罪一也。什么？闭嘴！为防东窗事发，我父故带军前往仙阳老家，俘虏潘义达亲属，潘府全家上下167口人，无一生还，其罪2也。故借我外祖父的名义，在朝结党营私，在野贪污纳贿，所过之地，百姓无不怨声载道，民不聊生，其罪3也。逆子！冤案发生后，故我封住了所有申冤言录，凡略知内情、意图上告者，均被一一剪除，所言不达天听，其罪4也。此事当真4条大罪，桩桩件件皆有铁证，绝无半分虚言，还请陛下明晰冤情，顺应天理，下旨赐死建武将军顾武。好你个顾武！这些年你骗得我丞相府好苦，好苦啊！别！老臣苏忠良，请陛下明晰冤情，顺应天理，将旨赐死建武将军顾武。请陛下明晰冤情，顺应天理，下旨赐死建武将军顾武。臣附议。臣是冤枉的，陛下，臣是冤枉的。顾暖暖所言罪状，皆由本王亲自查实，一应罪状证据，已移交刑部。来人，在，将顾府满门拿下，押入天牢。顾武5日问斩，拖下去。是。冤枉啊，陛下！陛下冤枉啊！冤枉啊，陛下！冤枉的！陛下！多谢前王殿下，若不是殿下您，我等还被那个畜生蒙在鼓里。应该的。听殿下以前的意思，莫非殿下和我这外甥女儿相识？岂止相识，他还让我来你们丞相府提亲了。暖暖，暖暖。